最近呢，因为一直会出差来回跑，看我现在的妆容也是非常浓，因为等一下马上要上舞台了。那在上舞台之前呢，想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的包里面都会装的是什么东西呢？先给大家来看一下啊，放大的包包，对，这个是 Casey 他们家的猫咪包，特别可爱，然后容量很大，所以呢我就会带着它，然后把我想要的东西全部都放在里面，就非常的方便，而且这个包非常的轻。然后呢我给大家看一下我里面都装了什么，来了啊，这个是面包，因为我发现长沙这家面包非常非常的好吃，所以我坐飞机的话我一定会带上一包，万一飞机延误了呀，或者就是在飞机上饿的话呢，就可以拿出这个吃。墨镜，对，因为有的时候会不化妆嘛，所以我就会戴一个墨镜，这个是 Little Monster 的，要戴墨镜很方便。哇，还美。好，这个非常方便，它呢是让你头发蓬松的一个神器。这个怎么用啊？比如说平时我就觉得这里有点塌，夹这个样子，它这里就会蓬松起来，让你的发际线蓬松起来。然后有的时候我就会放在包里面，然后去夹它。接下来就是我的一个小补妆包了，化妆包，特别可爱。对，又是几个夹子，纸巾、卡包、护手霜，因为我的手非常的干，所以我都会随身带护手霜。然后这个香味呢，我也特别的喜欢，这个是 Garrido 的。小镜纸，然后这个也是 Casey 家的一个小镜子，很方便。耳机，然后上面有我的名字 Cecilia 1022，因为我喜欢在飞机上面听歌嘛。口红，这个色号是比较偏红一点的，偏粉红一点的。然后一个小气垫，这个特别小，因为这个放在小包里面的话也很合适，就是我随身会带的，随时补个妆啊啥的。最后一个，这个对，是一个姐姐送给我的，非常的贴心。因为我非常喜欢喝茶颜悦色嘛，尤其那个幽兰拿铁太好喝了，我觉得中毒了已经。我来长沙3天，我3天都在喝。然后这就是里面全部的东西，这个包包我很喜欢，而且我今天也穿蓝色衣服。它这个猫咪上面也是个蓝色的蝴蝶结，就非常的浓妆，而且特别好看，又非常的轻，然后放再多的东西也不会觉得很重。这个材质呢，在冬天也特别合适，它是有点像羽绒服的那种感觉，然后摸着也很舒服，窝进去这个样子，然后也就会小一点，也很可爱。好了，以上就是 CC 的包包里面的东西的分享，拜，去上舞台了。